那边就台湾海峡了。对对对，哦，很近哎。哦，哎，这样有了，可以了，有感觉了。尖尖的，这样弄得好漂亮哈。对啊，那要一点技术。对啊，他们后面还是用这个把它堆尖的。这太多，他挑不动了。好，说我挑不动，那你挑不动，咱们站直哦，来往前走。今天晚上10点，请问今晚住谁家？就在东森超市33频道。